その望みを断つ。北条 M！ なぜ君が適合手術を受けずにエグゼイドに変身できたのか。なぜガジャットを生み出せたのか。なぜ変身後に頭が痛むのか。それ以上言うな。その答えはただ一つ。やめろ。北条 M！ 君が世界で初めてバグスターウイルスに感染した男だからだ。我不是天才玩家，骗人啊！你一定是骗我的！我的头！哇，这76个账号怎么都出现过账号异常了？没关系啊，无论什么方法，只要能打败中央银狼不就行了？以太编辑，好熟悉的能力。难道说杨叔你也会吗？差不多原理的话，甚至可以做到死而复生的。我操！什么？原来是尿啊！我还以为我流汗了呢。好厉害啊！不过我也是经历了好多次生死攸关的场景才做到。如果让银狼继续历练的话，迟早有一天也能做到的吧。难以想象，那得是多大的危机啊！说好了，只有以太编辑开挂了。我怎么可能干这种事情？大有破绽！居然转移注意力！闭嘴，这是战术！以太编辑，不是作弊啊！哟，话说这是什么鬼地方啊？我操！